有倒数到了，我们没听。有吗？有3、2、1。对，钱没了，钱被榨干了。哇，好酷！哎，上面有。我觉得摄影效果不是很好。我自己看就好了。跟我好朋友2000万在上面，对啊，他们不是一起都是。居然没有赶到，哎，他们那边有看，别的地方应该也有看到，台湾对不对？对啊。不要在那边吼啦！香菇吗？我觉得它香菇。没了吗？哦，完了对。不会吧？不要跟我讲没了。没了。哦。他那个气爆炸呀！原来他是这样做的，我觉得在里面什么都看不到。一个是烟吧。燃烧不完全。放出来。哦。把它灌入都真的有不容易。一点像，没有。哇！下面哪里？啊，Hello Kitty 啊！哇！没有了吧？应该没有了。一定会来的，最后高潮。还有个什么？然后音乐发光。对，好的。太大雾，太大雾。